社会焦点还来关心嘉义民雄清晨发生了火警，这栋透天厝顶楼突然窜出了浓浓的火苗，火势相当猛烈，而且呢火苗还向两旁来延烧，算一算一共波及了四户的民宅。有居民就说，其实这根本就是社区里头这位男子在自家屋内乱烧引燃了火苗，甚至还有人说是这位男子刻意的纵火。清晨五点多，嘉义民雄的金星村窜出了熊熊火光，在暗夜中令人触目惊心，火势相当猛烈，起火点是这栋三楼透天厝的顶楼，消防队赶到以后拉水线灌救，附近民众也在睡梦中惊醒，赶紧夺门而出。已经都倒起来，倒起来，你看那消防车水啊，拢倒无水安尼啦，啊是要安怎安怎拍火？恶火向两旁延烧开来，打火弟兄没有及时压制火舌，火烧得越来越旺，延烧到了其他四户民宅，共有五户陷入火海。火苗怎么会突然窜出来？居民指向是认为纵火，还一放火，一人已经放满了，已经走啊。居民指证莉莉，一名男子常乱烧东西，也有人曾经看到他放火。而在半个月前，当地也发生了一起纵火案，嫌犯就是这名男子。而在十号清晨的火苗窜出来以后，男子则是不知去向。不是，是有现场是有听说了，不过确实的部分呢，我们要做进一步的确认才能够了解。是不是又是男子纵火？消防队强调还要调查。而这起火警烧了两个多小时以后才被扑灭，所幸居民及时逃出来，没有人员伤亡。不过就在农历年前夕，家园被烧毁了，居民的处境令人同情。记者侯国文嘉义报道。